掌柜，你在瞅着那个啥呀？哎呀，你又弄的那猪头弄啥了？哎呀，你是不着，我周末都想吃猪头了。今上上街了，我看这个猪头贵好，哎呀，我狠狠呀，到卷买一个，顶回来叫你给我揍揍。嘿，还是个头猪猪头了，就等吃到吃好了。这东西啊，好吃是好吃，就是费事大，2坨钱出去的10多这麻烦。你看这还是俺10多块的猪头，这毛叶里头还真脏，必须得个10多干净，咱自己吃了。你看看这猪头多脏，这家伙一辈子都不刷牙。有那囫囵哥，他可猪头羊头可丢锅俩还漏那咋吃了？这俩还不是肉啊，这俩是淋巴。买猪头鸡这俩淋巴要割下来个扔掉。眼觉得毛也个落一些，也个没肉。看来想吃了也怪下巴呀。那是，趁咱们这能吃都，爱吃啥咱都吃啥，吃到兜里是落吃。牙一掉都醉了，吃不着。啊，猪头洗洗。啊，让谁倒上？这得刮干净。我给它刷牙。这个舌头这个瓷下的，你看撕了多大一块。自己吃这东西，咱必须得给洗干净。洗白了，咱们下锅焯水，葱、姜、料酒，咱们给倒上，焯好水了，咱们捞出来。捞出来猪头，咱给炸点油，趁热咱给刷上酱油。我还是他厉害，走细迷糊的。哎，可那你啥叫摄像屋就窜？东西吃嘛，咱非得是出来吃着要有食欲，也好吃。一会儿咱们可下去炸一下，这炸着可得锅给盖上，让屋头啪啪啪炸。炸过的肉吃的不腻，还起火脾气的好。趁热锅咱们炒个糖色，糖色炒的大破转小破的，咱们可来点开水。咱们开始捞肉了，肉先下锅。接着咱们个大料下上，八角、肉桂、花椒、桂皮、酱油、草果，来上适量的盐。这是个头猪肉，咱们盖上锅给搂它个1个小时。搂肉好了，出锅了，趁热咱们给辣了，浇上漏汤，撒点小葱花。搂肉好了，有没有想吃了？来尝尝咱们今天搂这肉咋样？看着都好吃啊！这头猪肉就是香啊，好吃不塞牙，真带劲的很。吃着可香。香。下期想看老两口做啥饭，评论区留言。啥？你想说啥？一锅菜从年初1吃到年初5，咋你可忘了？哎呀，你说那我想起来，这我谁爱吃那了？我想吃嘛，趁咱们今有卤肉，你给我揍一点吧。那中啊，那你就把这萝卜，我一手我给你揍。掌柜的，我萝卜洗好了，剩下的交给你了啊。我估计啊，现在好些年轻人这个菜他都没吃过。一是这个生活好了，好些年轻人都没吃过，一吃他都喜欢吃这个菜。小妹们一早晨起来，热点萝卜菜，切个2片肉，切点豆腐，丢点粉条，一熬，这一锅菜都出来了。我不知道别人咋吃，反正我喜欢吃酸的，酸溜溜吃这钱是没有了。俺们小这的时候过年，这一个猪头吃1年下，熬这一锅萝卜菜，顿都少切一滴，就那吃的香不得了。已经8个人，一年了，咱们节都搂肉，这个肉捞出来了，趁这一搂汤，再煮上一锅萝卜菜，那啥吃着可肉让了可很。肉捞出来，咱们开始熬萝卜菜。熬萝卜菜，咱们来点红薯粉条，先个发炒。切上刀豆腐，搂好的猪头肉，咱来几刀。火箭烧火好，锅里来点油，先个肉煸煸。葱姜爆香，来点13香，少倒点老抽，来2手萝卜菜，豆腐粉条下锅。吃了菜汤再来点胡椒粉，搁上篦子有俩用啊。好，烧一会都好了啊。萝卜菜中了，出锅，淋上小麻油。当心的，这闻着都真香啊！香吧？香。这吃着可没暖和和了。来点香菜。萝卜菜好了，走吃饭去。萝卜菜好了，尝尝你们这萝卜菜咋样？和这个菜汤得配个油嘛。
这问还行，咋是这个整个蛇也是？整个啥？走，哪有嘛？走，你这往这一鼓劲，找着感觉？找着感觉了，就是原来那个梦，就是那个梦。你给他小问没有？你给追你尝尝啊！你知道啥？剥了油馍香，说这油馍剥了好吃不好吃？剥了就好吃，但觉得油馍还是你炸的好吃。光说我炸好吃，炸这些年了，你都没学会。你是不想炸吗？温水里边倒上白糖，倒上香末，点几个这个白葱，香木水化开，放越白油。油馍面咱们一拨是汤的，另外一拨倒上刚才的香木水。面手拌到这时候，放上盐，放上13香，开始下手肉。揉成这个样子都可以了，放到这热锅里，给它醒上一声，20分钟面都开了。咱你准备收工了？不，你这一手就叫炸油馍了吗？不是手下去。你这是炸油馍，咱们再炸点麻油果子吃吃。哎呀，要想吃麻油果子，那你去拿俩鸡蛋去。鸡蛋哪来了？哎呀，2都中了，你哪真些那娃了？你就不舍得吃。这个来点做2饼，来点适量的盐，香油来点，兑点水开始和面。这个面可不要那软和，面粉搅的差不多了，再给它来点黑芝麻。这个果子面咱要揉光，揉光了好干。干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真大年纪了，你还要吃果子？你知道啥？马上水我们都回来了，给我们弄点小零食。哦，是为你做的打算了。面开了，开始走油馍。你看这面开的好不好？真是20分钟面可开了。没当那啥都有技巧了吗？油馍面呢也给来点黑芝麻，面给它揉，拍切。油馍面不用擀嫩布，开始切油馍。火得大的啊！油热了，咱们第一锅开始果子炸了。油馍漏头都翻了完了，它起薄皮，里头进油。油馍出锅了，油馍炸好了，果子也炸好了，有没有想吃的来？吃咋样？本事你们再尝一口。一会我吃着吗？知道吧？香，好吃那个么？好吃，切厚的们。切多厚？这回来再给你丢锅里炒吃。你做的回锅肉还香还不腻。这东西要想吃着不腻，都得个片薄薄的，油给它逼出来。这蒜苗是咱自己种的，多来一点。炒这个菜，蒜白和蒜油分开切。咱们来点油，先个肉煸煸，肉咱们搁下锅开始煸。小火慢慢烧，我烧的大了，好火了，你可吃不成。肉煸一下，咱搁下点花椒，来点姜，来点老抽，来点豆瓣酱，甜面酱。先放上蒜苗疙，鹅炒断生之后，咱们放上蒜油，下入小米辣。出锅前再下入米醋，这个米醋下去增香解腻，这行。好，出锅，当吧，香肉吃来了吧？香，闻着都香。老抽回锅肉好了，想吃都来啊！尝尝我给你尝尝老抽回锅肉咋样？吃咋样？本事你们再尝一口。一会我吃着吗？知道吧？香，好吃那个么？好吃。扬州香锅烩面好了，你要跟这个烩面学会啊！想吃烩面你就不用下馆子了。早上想吃烩面了，今天买这个菠菜回去当地做烩面。说这菠菜长得可嫩，小可可的，吃着可好。
吃这个烩面，咱们先切点羊肉，最好是咱们这本地山羊羊肉。这个小菠菜吃个烩面可美。锅热了，咱们先来点油，开始炒肉。油热了，羊肉下锅先给它炝一下。羊肉炝是羊肉，把它炝姜。肉炝熟的时候下入姜、辣椒、八角，点出大料香味，咱们放入葱花。这个葱花要给炒的微微发黄。葱花炒黄之后，放入盐、十三香、白胡椒，来点生抽。这时候是个关键，来点面炒肉熟。这时候可下上开水，水开了呀，开始下烩面。还有谁不会炒烩面的？炒烩面就是先往两边蹬，蹬了了上下摆。面下好了，咱们可来点海带，来点豆腐皮。饭快好的时候，咱来点菠菜，淋上香油，撒上蒜苗，出锅。吃烩面我要10大碗。你要10大碗。走。羊肉炝锅烩面好了，有没有想吃的？来吃饭。